这几天我精神、活动、食欲均正常，监测我的体温、呼吸、心率也正常。奶爸为我准备了一个新玩具，我很喜欢。进一步的检查要根据我的情况来安排，所以大家别担心，该做的检查兽医团队都会给我安排上的。起来看看我沉浸式用餐和玩耍吧。